欢迎收看芬兰高一留子周末勇闯约恩苏贝洛。曾看着同星空，下了吹風，看日出多心動。曾每日纏一起，傻傻講起，讓愛到下世紀。怎麼你俘虜這個三級炒，身退隱不再親近，獨自苦等，仍然空等難藏淚印。看着電話中短信，聽着錄音的口信，昨天的你那天再接近。Tell me where did you go？ 星星都不可細數。Oh, tell me baby where did you hide？ 辛苦都未被理解。Where did you go？ 數數多久不共度。Oh, 我像每夜徹夜狂想。Where did you go？ 而這夜月光中，在電影中，在獻花都感動。而似蜜甜的心，明明開心，為何有驟降溫？怎麼你一下子抱緊，卻一下子轉身？